人夫人，很久没带你出去吃好吃的，今天带你去新港有一间在地炸鸡跟地瓜薯，超好吃的神秘料理店。出发！老公，我们是要去吃哪一间？那间，超多人那一间，转角那间，排队有没有？真的，好多人哦。它这间就在新港天后宫哦，天凤宫、奉天宫，忘记什么宫了，你要看资讯栏的附近而已，很近很近。然后就在那个文昌国小的侧门旁边。啊，闻到香味了，还有那种国小的矮墙，很好逃学哦。你以前常逃学吗？就这样，你太高了吧！就这样子。好孩子不可以逃学哦。走吧。知道要点什么了吗？知道。点什么？还有嘞？炸鸡。对，还有嘞？炸鸡块。哦，炸鸡块。2个，这3个。啊。比我的脸还大的鸡排，现炸，来吃看看。我听到这个咔哧咔哧的声音吗？你看，我再咬一口啊！你听到？哦，juicy耶！它的皮真的很酥软，然后肉不柴。外面鸡排不是这样，外面鸡排皮比较厚，它是皮薄，然后脆，然后酥，然后肉是 juicy 的，好吃的样子哦。很好吃。这个是肉，老板娘说内酥不外酥内香，我们来吃看看有没有很像黄金。啊，黄金，怎么样？哇，它外面要裹上一层甘梅，然后味道不会抢过地瓜味道，它是地瓜会有地瓜原本的那个地瓜香气，是有味道的地瓜香气哦。你有这样吃过地瓜条的吗？这么巨大，好吃啊！海龟先生超爱吃地瓜的，我每次去爬山，我一定要买那个烤地瓜。那这个好处就是不用扒皮，果然是热卖商品。地瓜必推，来这边一定要吃地瓜，换你吃。吃地瓜。我吃鸡排。然后。这真的很好吃哎，因为它有一个地瓜的香气，然后又很甜，炸的真的是刚刚好，好好吃哦。这冬天的地瓜真的很好吃哎，这老板娘说的。对，冬天的地瓜是最好吃的。现在来吃正是时候。没错。耶！现在1张门票是多少钱？200块。200块钱，然后一样可以使用 Line Pay，然后很多付款方式。好，走吧。晚上感觉那种探索那个爱丽丝梦游仙境。
它超像的。它超像的，我刚刚以为是真的。不要，来。可以。这里面是可以走的、啊。可以。还有熏香、扩香，杜兰，很高级。黑皮准备这里。看这边的杯子也很有的质感哎，还有卖一些小家具。椅子，然后这只是什么东西？这只是看不到它的脸啊！海龟？为什么感觉？竟然这边看到我的兄弟，合照一下。他一个人坐一个位置就满了。这边是咖啡厅，所以晚上如果来这边喝一杯热咖啡，应该非常的适合。布莱恩花园广场。美美的佐登尼斯城堡。真的蛮厉害的，里面其实做的蛮厉害的，很优秀，感觉好像下了非常大的钱，对，去盖这一座城堡。没错，就是。现在呢，要来这里拍车子的点，因为很多人都在这大门口拍车子，我们要把小白开过来。